亲爱的大朋友、小朋友，大家早上好！哎，今天呢，又回到了我家附近的右昌图书分馆来说故事。同样的，在舞台上，可是我们暂时还不能面对面，因为大家还不能来图书馆听故事。但是呢，哎，今天呢，很高兴在图书馆主任呢，还有这个同仁的安排之下，我们在舞台上来做说故事的直播，一样有画白板，一样在舞台上，然后呢，期待我们很快的就能让大家坐在舞台下，然后看着胖叔叔在台上听故事，好不好？我们慢慢等哦，相信不久我们就可以再面对面来听故事了。那今天胖叔叔呢，在这一个小时里面，总共要说三个故事。有两个故事是我们台湾的作家创作的，一个是子儿土土李景伦这个姐姐创作的，还有就是咕叽咕叽，这是陈志远哥哥创作的，这都是非常有名的绘本啊。那第三本呢，我要讲一个很感人的微微找记忆，跟一些长辈啊、爷爷奶奶们有关的。哎，祖父节到了吗？我们可以呀，透过这个故事，更帮助我们知道如何跟爷爷奶奶、阿公阿嬷在一起来做朋友。好，今天要讲的第一个故事就是关于小猪，有很多猪的故事哦。那么讲到了猪的故事，我们就来跳一首歌。跟猪有关的，哎，我们可能呢，大家都有吃过底咖猪脚，哎，那这首歌里面就有底咖哦，这首歌就叫做《点妈咖》，你有没有听过呢？来，我们来学动作哦，学会了跟阿公阿嬷一起来玩，他们一定会唱这首歌的，对不对？好，我们来学动作，好，大朋友小朋友。跟着我一起哦，来伸出一只手指头，然后胖叔叔说一句，请你在家里跟我说一句，动作才会记得住哦。好，准备开始，前面点三下，下面点三下，来，前面点三下，下面点三下，很好，胸口拍三下，双腿拍三下，来，胸口拍三下，双腿拍三下，很好，右翘脚，左翘脚，双腿抖一抖，来，右翘脚，左翘脚，双腿抖一抖，很好，最后一句，右抹嘴，左抹嘴，双手抹抹甩口水，哈哈哈哈，来一杯气，右抹嘴，左抹嘴，双手抹抹甩口水，非常好。现在我们再来一起念，一起来做，看看大朋友小朋友你会不会记得住呢？以后记住了再来一起配着动作来唱爹妈嘎就很好玩哦。来，我们伸出一只手指头，然后一起念，前面点三下，下面点三下啊、哦！来，预备备，开始。前面点三下，下面点三下，胸口拍三下，双腿拍三下，右翘脚，左翘脚，双腿抖一抖，右抹嘴，左抹嘴，双手摸摸甩口水，好，哎，做得很好。现在来配歌唱了，唱歌就觉得好好笑哦。来，以后你都不会忘哦。来，伸出一只手指头，我们要唱两妈嘎，两六卡，好，预备备，来，两妈嘎，两六卡。叫阿爸买猪脚，猪脚裤我滚烂烂，腰椎硬啊流嘴烂，
哎，是不是很好笑呢？我们来越唱越快，越好玩哦。哎，小朋友，看你可不可以跟得上哦。预备备，开始。两马嘎，两丢嘎，丢阿爸背你嘎，地卡裤啊滚暖暖，腰鬼命那老吹暖。我们再加快，预备备。两马嘎，两丢嘎，丢阿爸背你嘎，地卡裤啊滚暖暖。要归因那老吹暖，你还能更快吗？啊，可不可以呀、啊？可以。哎，早安，早安。哎，好，好有趣哦！第一次那个直播还可以看到留言的哦。好，来，你来的话，你可以跟我 say say 个 hi 哦。好，来准备哦，来更加快，预备备，七。点马嘎，两条卡，叫阿爸买吉他，吉他裤啊滚暖暖，腰鬼硬啊老脆暖，哇，真的很快耶，还可以更快吗？还可以吗？再加快，你看我多快，你就多快哦，预备备，开始，点马嘎，两条卡，叫阿爸买吉他，吉他裤啊滚暖暖，腰鬼硬啊老脆暖。你跟上了吗？你还能更快吗？你还能更快吗？可以，可以，好，拼了，最后一次，超级快。哎，不可以这样做，来来来来来来，不行哦，一定要唱清楚哦，预备备，开始。干嘛干嘛干嘛？干嘛干嘛？你看你看，我滚嘛，要给他老吹暖。哎呀，超级快，哎，好好玩哦。可是这样唱比较没有气质啊，这首歌很好听的哦，胖叔这首歌带到很多国家去哦，连意大利我都唱给他们听啊，他们都好开心哦，笑得呵呵笑的啊。我们来放歌，再来跳一次，来准备咯，拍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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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两马嘎，两牛卡，叫阿是不是很有我们台湾的味道啊？哎，这首歌呢带到世界各地介绍给他们，就代表说这是一首台湾的很有名的儿歌《两马嘎》哦。好了，听完了也跳完了这一首非常有趣的《两马嘎》猪脚的儿歌，我们就要来听跟小猪有关的故事喽。今天的第一个故事叫《子儿吐吐》。什么叫子儿吐吐呢？小朋友大朋友，我们吃很多水果，有一些水果是有籽儿的，有籽的要吐，不能吞下去，不然消化不良的。哎，小朋友你都知道吗？比方说苹果有没有籽儿？也是有哦，还有个核，哎，果核在中间，不可能全部吃光光嘛。哦，那我问你哦，我们吃西瓜有没有籽？有，西瓜也有籽，一定要吐吐吐，要吐掉啊。好，还有什么再看一看。葡萄有没有籽？有哦，虽然不多，也是要把它吐出来，不要直接咕噜咕噜吞下去哦。葡萄也有籽。那香蕉有没有籽？哎呀，可能感觉不太出了，可以整条剥了皮就吃掉啊，只有皮还不能直接吃，籽是比较看不出来哦。那今天的主角有一个水果，这是什么水果？木瓜。
木瓜有没有籽？有，黑黑的。小朋友，你不要说，胖叔叔，我吃的时候都没有啊，就是橘色的肉啊，很好吃啊。那可能是你妈妈帮你把籽都挖光了，下一次火开一半的时候，你仔细看，有很多黑黑的小小的籽就在木瓜的肚子里面哦，那也是不能够吃的哦。那如果你吃太快的话，籽吃到肚子里会怎么样呢？今天的故事李锦伦姐姐呀、就很有创意哦，所以这个绘本很有趣，我来介绍这个故事给大家听咯。在一个有很多很多小猪的学校里面，哎呀，好热闹啊！其中有一只小猪啊，哎，它的脸特别的大啊，然后圆圆胖胖的，好可爱哦。它的名字叫什么呢？我们来念一遍啊，胖脸，哎，胖脸，它脸胖胖的。那胖脸呢，非常的喜欢吃东西，而且它吃东西又快又多哦，咕噜咕噜咕噜，就吃完了。他最喜欢吃东西了。那胖脸呢，不但喜欢吃东西，他也喜欢叫别人吃东西。他最常说的两个字就是吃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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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东西来了就是要吃吧。好，那么今天呢，老师准备了水果给同学们吃，那就是木瓜。把刀切一半，一位同学吃一半。那胖脸儿看到了他那一半木瓜，他会不会赶快吃呢？那当然呢、他每次就是吃吧吃吧吃吧。结果其他同学还在慢慢的吃，慢慢的咬，也会吐籽儿。但是胖脸已经完全都吃光光了，连皮都吃掉了，一颗籽儿都没有吐出来。其他同学一看到，胖脸，你的木瓜嘞？吃完了，你们怎么吃那么慢呢？哎呀，要不要给我吃啊？那胖脸，你吃完木瓜，那你的籽儿呢？你的籽儿都没有吐出来呀、什么籽儿啊？我全部都吃了，没有籽儿啊。胖脸，你把籽吃掉了。喂，胖脸，胖脸，胖脸把那木瓜籽吃了。胖脸把木瓜籽吃了。胖脸把木瓜籽，胖脸把木瓜籽吃掉了。全部的人都在传，那胖脸也不知道到底为什么不能吃木瓜籽。怎么了？怎么了？什么事啊？你们干嘛那么紧张啊？吃木瓜籽会怎样吗？吃了会怎样吗？大家就开始说，怎么办？怎么办？胖脸把木瓜籽吃掉了，可能会死掉啊！胖脸会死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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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胖脸会死掉哦！我不要死，我不要死！就在这时候，有一位很有智慧的同学就出来讲话，哎。胖脸，我跟你讲，你不要担心，不会死。不过，你的头上可能会长一棵树。为什么呢？你想想看，我们把一颗籽放到土里面，湿湿的、松松软软的，加了水、阳光照，慢慢就会发芽，就会长长长，最后就长出一棵，可能又是木瓜树咯。所以在你的肚子里面，湿湿软软的，又有水。你也会喝水，它也会慢慢长长长，最后就从你的头上长了一棵树出来了。我的头上长一棵树，小朋友，大朋友，你觉得胖脸头上长一棵树好不好？好不好？胖脸一开始想到的都是不好的。什么头上长一棵树怎么办呢、到时候走出去大家都在笑我。胖脸，胖脸，你们快来看，胖脸头上长了一棵树。胖脸，你头上怎么长了一棵树啊？
对呀、啊、对呀、啊，因为他把木瓜籽吃到肚子里了，所以长了一棵树。哎呦，胖脸呐、啊，你怎么会把木瓜籽吃到肚子里呀、啊？哎呀，你惨了惨了，你长木瓜树了。完了完了，大家都会笑我，而且这个树长那么高，我自己都没办法浇水啊，怎么办呢？我还得请别人垫那个木箱子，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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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垫得好高，才能够帮我洒水啊，不然我的木瓜树怎么浇水呢？哎呀，完了完了完了！回家睡觉的时候，哇，那个墙壁也被顶到了，还得把墙壁打一个洞，外面再加一个小房子，然后把木瓜树伸出去，这样子我才能睡觉。哎呀，真是太麻烦了，怎么办呢？怎么办呢？好惨哦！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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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时候胖脸是很难过的，因为他想到很多不好的事情。可是呢，胖脸有一个好习惯，他不会让自己一直都想不好的事情，因为什么事都可能会有好的方向可以发展哦，可能会有好的一个想法哦。这时候胖脸想啊想的，他就想到了，说不定小鸟会喜欢我的木瓜树哦，小鸟都喜欢停在树上休息，说不定它看到了我头上的木瓜树，它们就会在聊天的时候说，啾啾啾啾，哎，你们快来看呐、啊！哇，胖脸的头上长了一棵木瓜树，哎，好特别哦，好帅哦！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明天我们停到他的头上的树，好不好啊？对，我也要，我也要，我们都喜欢木瓜树，我们喜欢胖脸头上的木瓜树。对哦，说不定小鸟喜欢呢、啊，对不对？管别人喜不喜欢，小鸟会喜欢呢、啊。哎，说不定爸爸妈妈也会喜欢哦。爸爸妈妈看到我头上长了一棵树，一定觉得好特别好帅哦，会跟我说，哎呀胖脸啊，哎呀你长木瓜树了，你好帅啊，好棒啊，我的儿子长木瓜树了。对呀对呀，哎呀老公啊，你看胖脸长得多可爱呀、啊、长了一棵木瓜树，好特别好漂亮哦。对呀、啊、对呀、啊、我干嘛担心呢，说不定爸爸妈妈很喜欢呢。嘿嘿嘿，对对对，我不要难过了哦，太好了太好了，我看看还有什么好的地方，我再来想一想。有了有了，小朋友你有没有想过，这个世界上是不是有很多的树，对吗？我们走到公园山上，好多好多的树。哦，请问你，你有没有看过会走路的树？有没有？没有吧？现在你就看到了，只有我胖脸头上的木瓜树会走路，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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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哎，是不是很厉害呀？哎呀，太棒了，太棒了！哎呀，我又想到一个优点了，还有没有？再想一想。有啊有啊，各位小朋友，你想到了没有？哎呀，夏天天气好热啊，太阳好大呀，我们都喜欢到了外面就要躲在树底下，对不对啊？因为树下面有树荫可以乘凉啊。哎呀，太好了，各位小朋友大朋友，我胖脸以后不需要躲到树下了，因为我自己就有一棵树了。太好了，以后我自己有自己的树荫啊，我还可以邀请朋友说，来呀来呀来呀，来我的树荫下乘凉啊，我的树荫很舒服啊，来来来来来，我走到哪我凉快到哪里啊。太好了，我怎么没有想到呢？好棒好棒好棒。哎，还有什么更好的事情，想一想想一想。有了，我最喜欢吃木瓜，我喜欢吃东西，以后我的木瓜树长了木瓜，我直接伸手摘下来，就可以吃了。我还可以请人家吃，吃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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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时候他们一定会很羡慕我，他们也开始吃什么葡萄籽啊，苹果籽啊，柳丁籽啊，吃完了以后就开始啊长苹果呀、长西瓜呀，长葡萄啊，到时候我就可以拿我的木瓜来跟他换了。我跟你的木瓜换你苹果，我换你的西瓜，换你的葡萄，好不好？太好了，大家都可以有很多的水果吃了。哇，太好太好了，我怎么都没有想到呢？我真是太厉害了。那现在就是重要的是，要让我的木瓜树赶快长出来，长出来之后，我就可以享受这一切美好的事情。哎，小朋友，要让树长出来，一定要给它浇水，我一定要好好的休息，
让他快快长大，对不对？来，赶快回家喽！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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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胖莲赶快跑回家，就开始喝水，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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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他要浇水嘛，肚子里的木瓜籽要浇水哦。好，现在呢，他要赶快睡觉休息了，因为赶快休息才能够快快长大，木瓜树才会长出来哦。他不敢头朝那个墙壁，因为他怕长出来会顶到墙壁，所以他转过来到床的尾巴那边睡觉。然后他睡的时候还不敢摸他的头，怕长出来会摸到会把他弄死哦，他就一直忍着，我不要，不要摸头，不要摸头，不要摸头，赶快找，赶快找，赶快找。第二天早上我就要看他发芽了。哦，睡觉睡觉，哎呦，睡觉了，好大的木瓜树啊！哎呀，长出来了，太好了，耶！一个晚上过去了。第二天天亮了，耶、yeah, ！胖莲醒来了，第一件事情就用手摸他的头，有没有长出来？有没有长出来？没有哎，奇怪，怎么一点都没有？怎么会这样子？已经一个晚上还没长出来，哎呦，哎，不对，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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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肚子怎么咕噜咕噜叫啊？好像不太舒服啊！我要去上厕所了，我赶快，砰砰砰，我跑到马桶上，一坐下来，哇，拉好多哦，好舒服哦，拉出来了。哎呀，不要急了，我干嘛要急？说不定还要三天才会长，第一天怎么可能就会长呢？好了，不要急，不要急啊！好，擦屁屁，好，要冲水。当要冲水的时候，胖脸就看到马桶里面，他的便便上面有黑黑的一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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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木瓜籽儿，哎，哇，木瓜籽通通被拉出来跟便便在一起了，那代表会不会长木瓜树了？不会了，被拉出来了。哎，那怎么办呢？一切美好的都泡汤了。马上胖脸转头一想，哎呀，算了算了，也许我今天生出来的木瓜树木瓜不甜呢，干脆不要长了，对不对？哎，去玩比较重要。啪啦，冲掉冲掉，我要去玩喽！胖脸又很高兴的出去玩了。哎，亲爱的小朋友大朋友，我们是不是常会碰到很多事情，一开始都会觉得，哎，好倒霉哦，好倒霉哦，真惨真惨。希望我们一定要养成一个好习惯哦，跟胖脸一样，你再想一想，这件事情只有不好的地方吗？有没有好的地方呢？嗯，那我们的生活跟人生可能就会变得不一样咯。第一个故事，胖脸的紫儿土土讲完了，谢谢大家。哎，好，第一个故事说完了，小朋友，嗯，好不好听呢？好，接下来我们要来讲第二个故事之前呢，我们先来跳一个有鸭鸭的故事，因为呢，接下来的故事里面有很多的小鸭鸭哦。那这首歌是胖叔叔乱编的，叫做《大家一起来欢笑之》。一笔鸭鸭啊，来，小朋友，来跟胖叔叔一样，手这样转一转。好，准备开始喽。好，我们站起来好了。好，来，站起来，开始。迪西尼塞纳，迪萨纳塞纳，迪曼纳曼纳哈提库塞拉。迪西尼塞纳，迪萨纳塞纳。咿嘛呐嘛呐哈提库塞拉，转手丫丫，咿比呀，咿比呀，咿比呀呀，咿比咿比呀，咿比呀，咿比呀，咿比比比呀，这是印尼歌，什么意思呢？我在这里快乐，我在哪里快乐，我在什么地方都快乐。我在这里快乐，我在哪里快乐，我在什么地方都快乐。鸭子来咯，咿比呀，咿比呀，咿比呀呀，咿比咿比呀，咿比呀，咿比呀，咿比比比。
呀，换个歌词，你对着我笑，我对着你笑，我们大家一起哈哈笑，哈哈，你对着我笑，我对着你笑，我们大家一起哈哈笑，哈哈，一比呀，一比呀，一比呀呀，一比一比呀，一比呀，一比呀，一比一比一比呀，更快，你对着我笑，我对着你笑，我们大家一起来啼笑，哈哈，你对着我笑，我对着你笑，我们大家一起来啼笑，哈哈，一比呀，一比呀，一比呀呀，一比一比呀，一比呀，一比呀，一比一比一比呀，哈哈，拍拍手。哎呦，我那颗蛋呢？好，有一颗蛋在舞台上。刚才这首歌是不是非常的快乐呢？哎，这个一比呀呀。那接下来胖叔叔要讲的故事呢，就是有鸭子的故事。这个故事呢，哎，就是从一颗蛋开始的。那故事的名字就叫做咕叽咕叽。鸭妈妈在孵蛋，她孵的蛋除了她自己的蛋，好像还有一颗特别大的蛋。她孵的蛋出来的是不是都是鸭子呢？好，我们来听听看这个陈志远哥哥所创作很有名的咕叽咕叽。故事开始了。有一颗很大的蛋，就这样从山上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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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滚下来，滚下来，滚下来，滚，嘣，刚好滚到鸭妈妈的那个生下的鸭蛋的那个巢里面。当鸭妈妈要来孵蛋的时候，她当然有看到啊，她也知道这不是她的蛋，但是她可能也在想，唉，不知道这是哪里来的蛋，不知道她的妈妈在哪里，我看我就一起来帮忙孵蛋好了，把它当成我的孩子，当成我的宝宝，说不定它没有妈妈，那我当它的妈妈，它也不会那么可怜呐。所以这时候鸭妈妈就连着它的鸭蛋跟这个大蛋一起来孵，一起来孵，孵啊孵的，哎，它还会仔细看着一些育儿的书啊，它要当个好妈妈，很有耐心的等孩子们出来了，我要好好的教他们游泳啊，走路啊，慢慢长大，连那个大的蛋里面的孩子我也一样的爱他。终于有一天，呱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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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呱，结果呢，鸭蛋都破了，就有鸭子出来了。每一只鸭子都好特别哦，第一只鸭子身上呢，好像有蜡笔涂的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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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蓝点点，所以呢，这只小鸭鸭就被叫做什么？我们来念一下，蜡笔，蜡笔，哎，好可爱哦！这听故事的一个妈妈，哎，这个啪啪狗的家族里面的 Amber， 哎，妈妈送给我的，我今天派上用场了。蜡笔，还有一只呱呱呱呱呱呱呱，哎，身上怎么好像有那个斑马的条纹一样，一圈一圈一圈的。所以这只小鸭鸭，鸭妈妈就把它取名叫什么？我们来念一遍，斑马，斑马，哎，好好看哦。还有呢，又来一只小鸭鸭，呱呱呱呱呱，哎，它身上黄黄的，好像天上照下来很柔和的月光一样的，那么的美耶。鸭妈妈就把它叫什么呢？我们来念一遍，月光，月光。对了，好，后来那个最大的蛋呢，一直没有破，最后哗，终于破开了，出来了一只不太像鸭子的。啊，这个应该不是鸭子吧？啊，有尾巴，嘴巴长长的啊，这什么动物啊？但它出来之后的叫声也不是呱呱呱呱呱，是什么呢？咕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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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它叫声是咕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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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鸭妈妈就说，好吧，那我就把你叫做咕叽咕叽好了，咕叽咕叽，你也是我的好宝贝，我要把你跟我的孩子们啊一起来好好的照顾哦。所以呀、斑马啦、蜡笔呀、月光啊，还有咕叽咕叽，就是鸭妈妈的心肝宝贝，每天会晚上讲故事给他们听，陪他们睡觉，也会叫他们出去游泳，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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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发觉游泳游得最好的就是咕叽咕叽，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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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游得又快又好啊，力气又大呀，而且呢，哎呀，他呢，力量大，游得快，什么都快，他还会学鸭子走路的，咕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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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真的有点像鸭子，但长得不是就是了，好特别的一只鸭子。就在咕叽咕叽还有蜡笔呀、斑马、月光每天快乐的生活的时候，有一天发生了一件有一点可怕的事情了。因为在这个村庄的附近的树林里出现了三只长得跟咕叽咕叽很像的，但是看起来很凶的动物。是什么动物呢？我们来念一遍。鳄鱼。三只鳄鱼就在树林里偷偷看咕叽咕叽每天跟小鸭鸭们走在一起，玩在一起，玩水走路，走得跟鸭子一样，呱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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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三只鳄鱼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啊，天哪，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啊，明明是一只鳄鱼，怎么把自己当鸭子呢？天哪，哎呀，我们要把它叫过来问一问。有一天咕叽咕叽一只在那边一个人走啊走的，三只鳄鱼就把它叫了，你这个笨鳄鱼啊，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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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告诉我们你为什么要学鸭子走路啊？啊！咕叽一听到之后马上就说，我是鸭子啊，我不是鳄鱼啊，你们干嘛叫我是鳄鱼呢？哎呦，拜托你好不好，你看看你长的样子啊，你像鸭子吗？你有鸭子那个啊羽毛吗？你有长羽毛吗？你的嘴巴扁扁长长的吗？你的脚掌是大大的吗？啊，有鸭蹼吗？你根本就不是鸭子，你看看你自己啊，你有尖尖的爪子，你有蓝蓝绿绿的皮肤，你有尖尖的牙齿，你当然就是鳄鱼啊，你跟我们长一模一样啊，你知道吗？我们鳄鱼很棒哦，我们可以抓鸭子来吃哦。你的蓝色绿绿的皮肤游在水里面，没有人会发现，当你接近鸭子的时候用你尖尖的爪子啊嚓给它抓住之后，那鸭子就跑不掉了，再用你尖尖的牙齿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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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可以把肥美的鸭肉给吃下来了，哈哈哈哈。所以你是我们鳄鱼，你知道吗？你们不要这样讲好不好，我真的不会去吃鸭子，鸭子是我的兄弟，是我的朋友。我不管你那么多，我告诉你啊，明天当晚你把你的鸭子兄弟朋友们全部带到这个河上面的小桥上，叫鸭子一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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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下来，我们会在下面一只一只一只的吃，知不知道？我为什么要听你们的？当然是因为你是鳄鱼啊，是鳄鱼就得听我们鳄鱼的，知不知道？你敢不听你就惨了。三只鳄鱼游开了，剩下咕叽咕叽一个人在河边东想西想，我会是很凶的鳄鱼吗？我长得是不太像鸭子，我比较像鳄鱼，可是我真的很喜欢鸭子，我可以当很坏的鳄鱼吗？这时候咕叽咕叽就看着那个河面，做出他生平中最凶的样子，
不行了，不行了，好好笑哦，一点都不凶，我怎么可能是很坏的鳄鱼呢？我觉得我应该不是鳄鱼，但是我也不是鸭子。各位，那我到底是什么呢？我应该是，我知道了。各位，让我为你郑重介绍，我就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鳄鱼呀！哈哈哈，咕叽咕叽咕叽！啊，怎么办？怎么办？明天鳄鱼要吃我的兄弟朋友，我该怎么办呢？我要给他们一个教训呢！哎呀，真是的，一定要想出个方法，想出个方法。各位，你觉得咕叽咕叽会不会让他的兄弟跟朋友被吃掉呢？我想他应该不会。第二天终于到了，这时候所有的鳄鱼通通浮在那水面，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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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的牙齿已经磨得很利了啊！那你们的可爱的香喷喷的鸭子，赶快掉下来给我吃吧！你们觉得咕叽咕叽会不会带鸭子来呢？会不会？会不会？没想到到了傍晚的时候，哒啦啦啦啦啦，哒啦啦啦啦，咕叽咕叽来了，他的鸭子朋友们、兄弟们，啦啦啦啦啦啦，呱呱呱呱呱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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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通通都来了。怎么办呢？难道鸭子真的要被鳄鱼吃掉了吗？就在这时候，桥上面东西开始掉下来了，咻咻咻，鳄鱼马上就咔嚓咔嚓咔嚓啊！掉下来的不是鸭子，是一颗一颗的大石头，又硬又大。咔嚓，鳄鱼一咬了之后，牙齿断了，嘴巴流血。天哪，天哪，真是太痛了，我们赶快走吧，气死我们了。嚓，全部的鳄鱼就游走了。这时候，哇，咕叽咕叽就变成大家的英雄了，全部的小鸭鸭就开始跳舞庆祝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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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咕叽是我们的英雄，我们要好好的谢谢他，哟呼哟呼哟呼，太棒了！勇敢又聪明的咕叽咕叽救了所有的小鸭鸭。从此以后，咕叽咕叽就跟月光啊、斑马呀、还有蜡笔呀、鸭妈妈，还有所有的鸭鸭朋友们，快乐的生活在一起，因为它是勇敢又聪明的鳄鱼鸭。咕叽咕叽故事讲完啦，谢谢大家。哎，这个故事好好玩哦，相信呢，鳄鱼跟小鸭鸭可以做朋友的，很多不同的动物都可以做朋友的，我们人也可以跟鳄鱼，我们可以跟狮子，可以跟老虎，都有可能。不同的动物，只要啊，这个他们习惯了，然后不要把他们啊训练的互相当成敌人。其实，在世界上有很多的例子，都是我们难以想象的，动物跟人啊，动物跟动物啊，他们做了好朋友。那么，希望有一天世界上越来越少敌人，越来越多的朋友，好吗？好，接下来这个故事呢，最后一个微微找记忆。这个故事是一个很特别的大家庭，有很多的爷爷奶奶、阿公阿嬷住在一起。那他们虽然不是亲人，但是他们老了可以做伴，那叫做养老院、安养院啊，老人院。那这样子一个大家庭里面，他们老人家阿公阿嬷、爷爷奶奶，他们会不会什么都记不得了呢？记忆力都没了呢？那如果我们是他们的朋友，我们该怎么样来帮助他们找回他们的记忆，然后跟他们做朋友呢？在听这个感人的故事之前，我们先来来做做动作，唱一首非常好听的算是儿歌，叫家。
我家门前有小河，那个家啊，来，大家来跟我做简单的动作，首先拍手两下，双腿两下，然后待会儿跟我做一个动作，就是跟着歌词一起变的动作，然后我们唱的歌就是我家门前有小河，这个家的歌啊。好，准备咯，预备备，开始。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山坡，山坡上面野花朵，野花红似火。小河里有白鹅，鹅儿戏绿波，戏弄绿波，鹅儿快乐，昂首唱情歌。哎，是不是很好玩呢？我们一样，越唱越快，越好玩哦！预备备，开始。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山坡，山坡上面野花朵，野花红似火。小河里有白鹅，鹅儿戏绿波，戏弄绿波，鹅儿快乐，昂首唱情歌。来，再加快，预备起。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山坡，山坡上面野花朵，野花红似火。小河里有白鹅，鹅儿戏绿波，戏弄绿波，鹅儿快乐，昂首唱情歌。哎呀，好快呀、啊，小朋友，你还可以更快吗？这个歌还可以跟爸爸妈妈一起 kiss kiss， 歌，鹅嘴对鹅嘴哦。来，我们再加快，好不好？预备起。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山坡，山坡上面野花朵，野花红似火。小河里有白鹅，鹅儿戏绿波，戏弄绿波，鹅儿快乐，昂首唱情歌。哎，好。这就是我们的家，拍拍手。家有很多种，有些可能是我们的爸爸妈妈、阿公阿妈住在一起的，有的时候我们到了学校住校，学校的宿舍就是我们的家，我们到了国外也可能认识很多不同的朋友，也会像一个家庭，互相照顾，有爱的地方，互相帮助的地方就是家。今天的故事他们也算是家人，但是他们没有亲戚关系。那故事的名字叫做微微找记忆。什么叫记忆呢？当然是你记得以前发生的事情。那如果一个爷爷奶奶、阿公阿嬷，他们的记忆要好多好多年以前哦，几十年几十年以前，他们会记得吗？而且有一些老人家年纪大了，记性越来越不好了，很想记得但是又忘记了，那一定很难过。那今天有一个小男孩要帮助他亲爱的一位奶奶朋友来找记忆，他可不可以做到呢？故事开始了。这个小男孩的名字很好听哦，有四个字，我们来念一遍啊。司徒微微，司徒微微，他姓司徒哦，复姓，这个姓有两个字叫司徒，然后名字叫微微。那司徒微微呢，他们家的隔壁就是一个安养院，一个养老院，很多爷爷奶奶住在里面。司徒微微常常会过去跟他们聊天做朋友，他非常喜欢这些爷爷奶奶。他最喜欢的有几位，哎，我来为你们介绍一下。第一位就是司徒微微啊，很喜欢听他弹琴的一位奶奶。他喜欢弹琴，所以是哪一个奶奶呢？哎，跟我来念一遍，琴奶奶，还真的有点关系呢。那第二位呢，是一个爷爷，
这个爷爷很会讲鬼故事哦，每次讲鬼故事，哇哟，那个司徒微微听了就觉得又怕又好听哦。那很喜欢讲鬼故事的爷爷，他叫什么爷爷呢？啊，叫鬼爷爷啊，不好听不好听，他叫做讲故事叫顾爷爷，顾爷爷爱讲鬼故事。还有第三位爷爷，哎呀，这位爷爷他喜欢打一种球类，叫板球。那个球棒是一个板子，然后打球。哎，这个在印度啊很流行的板球。这个爷爷喜欢打板球，他叫什么爷爷呢？板爷爷不对，他叫球爷爷。哈哈哈哈。还有第四位呢，就是拿着一个木头拐杖的奶奶，走路慢慢的啊，一拐一拐的，要拿着拐杖的啊，木头拐杖的奶奶，哎，叫什么奶奶？拐奶奶啊，不好听不好听，她是木头拐杖，叫木奶奶。她走路不方便，微微最喜欢帮木奶奶跑腿买东西。那么还有一位，哎呦，这位长得真是很高啊，哦，声音也很洪亮，像巨人一样哦，热情的，哎，大家走，大家好，哎，大家精神好。这个爷爷叫什么名字呢？他叫做举爷爷，像巨人一样的举爷爷。除了这五位爷爷奶奶，还有一位，就是微微最喜欢跟他聊天的奶奶。啊，因为呢，这个奶奶的名字也是四个字，跟司徒微微一样，四个字，她觉得很有缘。那么这奶奶叫什么呢？我们来念一遍，哎呀，很像武侠小说的名字啊，叫做诸葛南希呀、啊，诸葛南希，诸葛也是复姓，南希就是她的名字。那么微微都喜欢叫她南希奶奶，南希奶奶，每一天呢、啊。啊，这个微微喜欢拿他最心爱的宝贝球丢啊丢的，然后就在那个南希奶奶旁边玩，跟他聊天，把他发生的事情，从以前到现在所有的秘密啊，大大小小的事都会说给南希奶奶听。南希奶奶听了都很开心的，好好好好好，乖乖乖，好好好好好。有一天，微微的爸爸妈妈聊天，聊到了南希奶奶，结果微微听见了他们聊的内容，觉得好难过哟。爸爸妈妈说：“哎，这个南希奶奶啊，好可怜呐、啊，年纪大了，很多很多的记忆啊都没有了，什么事都想不起来了。”妈妈也说：“对呀，对呀，南希奶奶年纪大了。”哎呀，好多以前的事都想不住了，记不起来了。这时候呢，那个微微就跑出来了，宝宝妈妈，为什么南希奶奶的记忆都没有了？为什么都想不起来了呢？哎，微微啊，你要知道，南希奶奶年纪大了，今年96岁了，这么大了，当然记忆力就不好了，以前的事就记不起来了。哦，南希奶奶，你一定很想要知道哦，想起来你的所有的记忆吧？我该怎么帮助你呢？那可是我又不知道南希奶奶的记忆到底是什么，她想记得什么呢？哎，怎么办呢？我去问问其他的爷爷奶奶好了，也许他们会给我答案哦。微微就跑到那养老院呢、啊，就去问第一个弹琴的秦奶奶，秦奶奶就说。微微啊，我觉得记忆到底是什么呢？记忆就是，哎，感觉会很温暖的东西哦。啊，记忆很温暖的。哦，谢谢你，秦奶奶，记忆是很温暖的。哎，顾爷爷，顾爷爷，那你觉得记忆是什么呢？记忆啊，哈哈哈哈。记忆就是很久很久很久以前的事啊，很久很久以前的就叫做记忆啊。哇，
记忆听起来很像在讲故事哦。好，我记得了，谢谢顾爷爷。记忆就是温暖，还要很久很久以前。哎，那裘爷爷，裘爷爷，你先不要玩球，你告诉我记忆是什么？记忆啊，哎，记忆，记忆，记忆就是。你想起来就会想要哭啊，记忆就是让你想到会哭的事情啊。哦，不要哭了，不要哭了，裘爷爷，我不是要让你难过的，谢谢你。哎，好奇怪哦，记忆是让我们温暖，很久很久以前，还会让你想哭，那到底是什么呢？哎哎，木奶奶，木奶奶，我问你哦，你觉得记忆是什么？哎呀，记忆呀、啊，嗯啊，我告诉你啊，记忆就是让你想到就会想笑的事情，哈哈哈哈，想笑啊，哈哈哈哈。天哪，太复杂了吧？温暖，很久很久以前，又想哭又想笑，这什么事情啊？记忆怎么那么复杂呀？哎呦，天哪，天哪！哎，举爷爷，举爷爷，求求你告诉我。你觉得记忆是什么？记忆啊，哎，哎，记忆就是，哎，很珍贵的东西，好像金子一样，你最宝贝的东西，那就是你的记忆啊。哦哦哦，哦，爵爷，你讲的真是太好了。好，我现在整理一下，记忆是什么呢？让我们很温暖的。很久很久以前的，让我们想哭又让我们想笑，而且要金子一样很珍贵的。好吧，那我就把这五样东西尽量找来，再拿给南希奶奶看看，可不可以唤起她的记忆。这时候南希还在旁边，不知道微微在忙什么，她就开始东跑西跑，东找西找，回家找，到处找。她找的第一样就是温暖的东西，呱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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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母鸡生下来的蛋。哎呦，好温暖哦，这个温暖好，就是温暖的东西，很久以前的。我有什么很久以前的东西吗？东找西找，哟，我很小的时候我去海边捡了很多贝壳。哎呀，这些小贝壳，哦，我会想到很多年以前的事情。这个贝壳，还可以变成乐器呢。贝壳就是我很久很久以前捡到的，那还有什么会觉得想哭呢？想哭，爷爷，天上的爷爷，他的东西每次看到我就觉得想哭。这是他的勋章，我每次看到了他的勋章，我就会想到爷爷。爷爷，你还好吗？我好想你哦。这是让我觉得想哭的东西。那有什么会觉得想笑呢？哦，吊线娃娃，吊线娃娃好可爱哦，它好好玩哦。我每次看到吊线娃娃，哎，到处转啊跳啊跳，我就觉得好好笑哦。吊线娃娃很好笑。好，那还有什么是很珍贵、很珍贵，像金子一样的？那对我来说，当然就是我的宝贝球咯。宝贝球是我最珍贵的东西，它像金子一样，我绝对不可以没有它，我一定要每天玩它。好了，我就把这些东西拿去给南希奶奶看吧，看她会有什么感觉。好了，当微微把这五样东西拿到南希奶奶的面前，南希奶奶一看到，眼睛就发亮了。哇，你带来好多好多有趣的东西哦，来，我来看一看。哇，这个蛋，它还有温度呢。我好像想到了什么。对了，我小时候好像也有去找到类似蛋的东西，那是在树上啊，我们很调皮呀、啊，就爬到树上，然后去摸那个鸟巢里面，就摸到了一些哇淡蓝色的小小的鸟蛋，我们看一看之后，哦，再给它摆回去啊，让鸟妈妈不要难过。我想起来了，小时候我也摸过暖乎乎的小小的鸟蛋呢。哎呀，真是好有趣哟、哦！哎，贝壳，
这个也让我想到很久很久以前，我有到海边去捡贝壳耶。因为家里住海边很远哦，爸爸妈妈开车带我跟姐姐坐了很久的车，到了海边，我们脱了鞋，踩在那个沙滩上，好烫哦，太阳大，沙子也很热，我们就要那海边捡贝壳，捡了贝壳之后，把它放到耳朵边，就听到那个海风的声音耶，好怀念哦。对了对了，贝壳，这也是我小时候很难忘的回忆耶，谢谢你。哎，这个是勋章，是勋章。突然南希奶奶不讲话了，她眼睛开始泛出了泪珠，过了好一会儿她才说，唉，我们家也曾经拿过勋章，那是我的哥哥，他被派到战场上去打仗了，然后就再也没有回来了。后来回来的只有一个勋章，代表国家感谢他的奉献。我每次看到勋章，就会想到我的哥哥。南希奶奶，你不要再哭了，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有意要让你哭的。你看，还有这个，这个好不好玩？来来来来来来，哎，啊，掉线的娃娃，哎呀，好可爱呀！你哪里找到的掉线娃娃呀？啊，以前我也有一个，我常常跟姐姐在一起玩呢。姐姐喜欢拿这个娃娃在我面前啊跳舞啊跳舞啊，我每次看到我就。一直笑一直笑，哎，我觉得好有趣哦。哎，掉线娃娃真的很开心。哎，这个是你最喜欢的，微微，这是你最宝贝的球啊。啊，对了，我想到了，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你就带着这个球在我旁边玩球，丢啊丢的，然后把你好多的事情好多的秘密都跟我讲，我都记得耶。啊，这就是你的球嘛，我就记得了，这个球就是你就带着这个球来找我玩，对不对呀？对对对，太好了太好了。南希奶奶，没想到今天你想到了这么多的事情，我好高兴哦。奶奶，我以后会常常来陪你玩，跟你聊天，好不好啊？好好好，微微，我最喜欢跟你聊天跟你玩了。各位亲爱的大朋友小朋友，你们觉得爷爷奶奶阿公阿嬷长辈们喜不喜欢跟小朋友聊天跟小朋友玩呢？真的很喜欢呢。我们可以要有耐心的陪着他们聊聊天，跟他们散散步，陪他们下棋，陪他们玩，他们一定会很高兴的啊！这样他们会想起很多很多以前的事情告诉我们。好，最后我用一首歌做今天故事的结束，很感人的，谢谢你，谢谢爷爷奶奶，他们为我们的家，为社会做了许许多多的事情。好，我们一起来享受这一首谢谢你啊。好，准备咯，来张开我们的双手，挥挥翅膀，大声唱，我要大声唱，搓下巴，幸福与你一起快乐，一起成长，没有怨言，没有负担，让我们。
天的三个故事就分享到这里了，也希望借着这首歌，谢谢在防疫期间所有为我们付出的医护人员，所有的防疫的人员，也谢谢爸爸妈妈照顾我们，老师，我们要回学校继续读书，要回社会上继续工作，这个社会需要每一个人付出，也感谢很多人为我们付出，也盼望我们能够早日有缘再相会，祝福大家平安健康，拜拜，再见，再会。